大爷，你这几个意思啊？我在楼上生等了你20分钟，这不拍节目了吗？差不多，还有10来分钟啊，楼上菜了，走快！不是啥意思啊？不会也等20分钟吧？我2小时前都来了。你这夸张了吧？我真的不见得啊，5点多我就来等着了。我们来的时候都没有位置了，我后来的排着队才排了一个位置。1个月还4次，4次不值。外焦里嫩，肉质也好，最主要就是入味儿。你是有股份是吧？没有，就感觉味道可以吗？你是等人的吧你？没，主要是等羊腿。来这儿就是过肉瘾。对的，你想这么大一个羊腿，全是肉，不比吃菜强多了？按个卖的还是按斤卖？按斤吧，按斤卖。一斤怎么卖？一斤多少钱，老板？68。啊，68。一斤68，这跟夏天的撸串感觉又不一样。啊，你可以自己动手，真的，你自己弄那个的时候和你吃现成的两个概念。当烤串遇到了烤羊腿，不管是从大小到参与度，感觉好像都会逊色了不少。但是唯一不好的就是要等，所以今天导演才会这样掐着点儿来，不至于要等很长的时间。咦，原来圆弄了呀。但是想要直观的见到这羊腿儿也不是件容易事儿。你们好，先说优惠。优惠先说优惠，口产你放心。先弄十块钱的我先听听。先弄十块钱您先听听。都是做销售的，先说优惠。我经常路过这些地儿，路过这些地儿，然后呢感觉经常路过也没吃过，这不想过来改善尝尝吗？他这个要不蘸这个料单吃的话，我不知道这个味儿里面这个味儿足不足。这个也没尝，这上来直接上料了。不是，我说不蘸碗里这料，就是单吃这上面。咋的？尝尝。你拿筷去尝。不吃，不敢吃，不敢吃。这桌不敢吃，这桌一吃我跟你说。就我们两个，没有别的。哎呦，被他们说。慢点吧。肉很弹，我看着。肉挺嫩的，一吃能感觉到这肉提前腌过的，肉很嫩。咋回事啊？大嘴和导演这么容易就都混上肉吃了？优惠大哥这是要转变口风了吗？谢谢。俗话说了，男人呀手短，指甲最软，咱就好好吹一吹。其实不是为了吹，我们点这个羊腿的时候，它是通过密封保鲜膜在一直在保鲜着，这羊腿很新鲜。然后称了重之后，应该是腌过之后又包起来的，很新鲜，吃得很嫩。这个料味啊，哎呦啊，这点是最棒的。因为它上来的时候什么料都没有，自己跟着自己的感觉去调这个味道，哇，那叫一个鲜呐！自己调的，还是导演啊，厉害，自己调的。怎么说呢？你对自己的手艺很满意啊？对。这手抖不抖咱是不得而知啊，但是这辣椒放的是真不少啊。但是据说调味之前，羊肉已经能吃到酥烂鲜嫩的口感和香气浓郁的味道了，而这也是和提前的腌制分不开的。为了入味，我们把肉都给它削开。哦，提前开好刀啊。对，留点沟沟缝缝的，好这个好让它料进去，是吧？对。咱这个羊腿选的是哪儿的这个羊啊？内蒙古，它这个是有3斤多的，有4斤多的。来自内蒙古的羊腿，我们看到基本上都是以瘦肉为主，稍带了薄薄的一层皮下的脂肪。要想入味效果好，腌制的方法和时间就很重要了。哇，这个像酱一样的啊！对，就是涂抹在上面就可以了。对，有黑芝麻，有那个党参沫，都是沫。你这是大料子打成的沫，是吧？对，我给抹均匀就行了。对，这个酱是带盐味吗？带。这个需要腌多久啊？这个需要腌8个小时到6个小时。6到8个小时？对。而腌制了6到8个小时的羊腿，距离上桌也就剩下半个多小时了。哇，这同时最多的话一次5个。这个已经熟了，基本上外边都可以吃了。哦，就是稍微再
添点火候，三四分钟就可以了。想吃个羊腿儿，带有耐心，你知道吗？每隔十分钟刷一遍油，不仅保证了羊腿的成熟，更提高了羊腿外焦里嫩的效果。面对这样诱人的画面，肉食控们自然是抵挡不住的。一个月还四次，四次不值。你是有股份是吧？没有。就感觉味道可以吗？啊，附近住的。我离得比较远，他在附近住。那到底谁吃了四一周一个月吃四次？是你啊？我们一块儿来的。他每次来，然后啊，我就带他过来吃。啊，我咋听着他就为了要蹭你的羊腿吃？那就是蹭的，每次来就点羊腿。哎呀，怪不得呢！我要有这样朋友，我一个月来八回，反正有人请。你看，这还是学习院吃羊腿。我上下五千年。做一个有文化的吃货是吧？味道可不错，他自己调点料，吃的挺好吃的。喜欢这种半自助式的，需要自己动动小手的这种感觉是吧？动动比较有成就感。我们喜欢大口吃肉，我不喜欢那个一个串子一个串子的。那不是吧？不是，那是火星子吗？圈在牙上都磨出火星子了，吃不了几口肉。是，所以只要我朋友一来，我就带他们来吃这个烤羊腿。我个人觉得是非常实惠的。大哥也现场帮我们算了一笔账，虽然乍一听这羊腿68块钱一斤，三斤左右的就要200多块钱，是有些不便宜，但是他们四五个人人均也就40块钱多一点，再点点什么啤酒啦、烤串啦、凉菜啦，花费也就在300块钱左右，算下来的人均也就是50-60块钱。而我在这里介绍了这么多，大嘴那边可就已经是迫不及待了。磨刀霍霍向牛羊，来吧，这是还好是提前定的，这导演当然没等太长时间。看这肉，下刀时能感觉到肉里面还是挺嫩的。蘸点干料，来一口。哇，看着汁水不多，但吃着肉啊，并不干啊，也不柴，还挺嫩的。关键是腌的时间够长，里面是足够入味的，还是外表这层啊烤的这种焦焦的这种状态啊，这个更好吃啊，口感更好。这不蘸料吃也行，就少了点这个孜然味啊。这跟之前拍的那个别家烤羊腿稍微有点区别啊，别家是可能烤的这个七成熟，上来之后哎边炫边烤边吃，那肉里面呢可能还是半生那个状态啊，但他家是全部分割好，已经完全是烤熟的一个状态，端上来就能吃。哎，我觉得这是适合我这种急性子啊，爱吃肉急性子，等不及，我不要烤，我就要直接吃就行。